大家好，我是曾杰明。今天我想给大家分析一下俄乌战争，还有这个中国这方面最新的一个局势。两星期没见面了，因为没有条件，最近没有条件做视频。那俄乌战争打到现在。现在越来越明显，时间不在乌克兰这边，所以现在乌克兰在孤注一掷，在大举进攻，争取能够取得这个足以改变这个战局的突破。现在渴望这个速战速决的是乌克兰，因为这么耗下去，乌克兰必败无疑。因为两国的这个实力对比悬殊，俄罗斯的人兵员、人力和工业资产和工业生产能力是乌克兰根本无法匹敌的，即便算上了这个北约对乌克兰的鼎力支持，他仍然跟俄罗斯耗不起。因为俄罗斯也得到中共国、朝鲜、伊朗以及印度、巴西的间接支持。印度、巴西我们可以看到，他的反对、抵制对俄的制裁，还有中共国，他们破坏了这个西方对俄罗斯的制裁，根本没有用。反制裁最大的受害者是欧盟。现在，那么中共国，他当然不是傻瓜，他要抓住这个，以美国为首的这个西方阵营，他反俄优先，他要抓住这个战略机会，大力支持俄罗斯来消耗美国和北约，来谋取他武统台湾的战略窗口。有些人认为中共国，有些人很天真的以为中共国不敢援助俄罗斯，给予俄罗斯军事的援助，这是大错特错。给俄罗斯军事方面的援助一直在进行，比如说无人机就是一块以深圳为头号的基地，运到这个俄罗斯去组装，或者是运到伊朗去组装，运到朝鲜去组装，还有中共生产的这个大批的常规炮弹、子弹，它只要打上这个俄罗斯制造的这个钢印就行了嘛。而且他通过伊朗和朝鲜转运，在伊朗和朝鲜转个弯，送到俄罗斯，你美国也无可奈何。你实际上美国早就知道他军事援助俄罗斯，那知道了你又怎么样呢？因为美国没有能力同时开启对俄罗斯和对中共国的制裁，那他受不了，恐怕制裁没制裁到对方，自己到精尽而亡，那么这个现在俄乌战争打到现在，现在乌克兰很紧迫，他现在倾巢出动，连总预备队都完全投入战场了，希望他要赶时间，能够想要取得突破，把俄罗斯给打乱，把俄军的这个方阵给打乱。但是谈何容易啊，因为不是去年，现在不是去年那个哈科夫那个时期他有战略窗口，因为俄罗斯那时候还没有准备好，那些防御工事都没有准备好。现在他这个防御工事经过这么长时间准备，什么斯洛维金防线，还有龙牙，还有反坦克地雷，还有这个立体化的这个火力防御，
你没有机会，没有那个时候的窗口期，已经那个时候的窗口期已经不见了。现在不是去年哈尔科夫时期，那个时期哈尔科夫地区的俄罗斯，他那个预备队防守的力量也没准备好，精锐部队被调到赫尔松去了，是露出了这个薄弱环节和空档。现在哪来的？现在哈尔科夫现在乌克兰军队很吃紧，节节败退，又回到差不多又回到了去年的哈尔科夫大捷之前的那种局势。现在反攻了3个月，伤亡惨重，添了12万座新坟。这么看来，他实际上是已经失败了。他的夏季大反攻、秋季大反攻，以前说是春季大反攻，已经失败了，才取得了，才收复了那么一点点，连1%都不到的这个俄罗斯，俄军占领的乌克兰领土，他添了12万座新坟，因为他的人力是最重要的，人力资源，也就是兵源是最重要的，因为军火武器它还可以靠北约蹭一蹭，人力崩塌了，北约不可能蹭它。谁都不想死自己国家的人，对吧？美国更不愿意死，美国和这些欧盟大国更不愿意死。那么到了这个，现在雨季马上都要来临了，雨季马上都要来临了，一下雨的话，他那个坦克在漓江里面、泥涝里面行进，非常困难，基本上不可能发动大规模的攻势。另外，也就是强弩之末了。另外，这个人力和兵源也是强弩之末了。因此，我估计下一步，这个秋天完了以后，他会求和，他会求和，现在已经露出征兆了。那么明年的话，又是美国大选，不可能像这个今年这样大力支援乌克兰。他现在这个消耗的这个军火、弹药、武器，他已经超过了，而且大大超过了北约能够给他的资源。但另一方面，俄罗斯在这个中共国、伊朗、朝鲜的支持下，他的后坐力、后劲很足，他后劲很足，所以我估计今年冬天，乌克兰会出现局部的崩溃，然后最迟明年就会议和、求和。那现在北约升级给他的武器援助，也反映了他在战场上的吃紧。现在远程导弹也给他了，F-16也同意给他了，正在培训飞行员。这本身就反映了他在战场上的吃紧，已经到了强弩之末了。估计的话，这个俄乌战争，他还是以这个停火协议，就是乌克兰肯定是吃亏，你的领土你根本收不回来。不要说不要说肢解俄罗斯的，解体俄罗斯的，你自己国家被占的那将近10万平方公里的土地，你收不回来。就在这个现有的形势，你现有你丢失的将近10万平方公里的土地，在现有你吃亏的基础上签订停火条约，这说的不客气，就是乌克兰失败，于是以乌克兰失败而告终。当然，他现在
你也而且乌皇还可以辩解说这个乌克兰取得了胜利，没有被俄罗斯灭国，被俄罗斯征服，但俄罗斯本来都不没打算征服过他，那么乌克兰现在唯一的指望就是俄罗斯发生10月革命、2月革命之类的革命，导致他内部崩解，自己就不战而胜了。那这种可能性等于零，为什么？因为俄罗斯在100多年前的时候，这个沙俄发生这个革命，2月革命、10月革命，他发生这个革命的基础是他有一个强大的社会思潮。当时就是12月党人，以12月党人为主的这个民主派。强烈要求这个沙俄政权效仿这个英国搞君主立宪，而且英国在大力扶持这个俄罗斯的12月党势力，英国还有这个国际犹太财团都在大力扶持，都非常仇恨这个沙皇政权，都在共同的要解构沙皇俄国。他有一个内部条件和外部条件，现在这只有美国、北约这个外部条件，那内部条件更重要的内部条件没有。就是如果当年就是100多年前，如果没有一个强大的君主立宪的社会思潮，他的革命也不可能发生。但现在没有这种强大的社会思潮。现在俄罗斯国内他不信这个自由民主。自由民主已经过了，过季了。自由民主的时候是在叶利钦时期和戈尔巴乔夫时期，他已经过季了。现在是他俄罗斯民主主义全面兴起的时期，他内部没有大的危机，很稳定。那个普里科戈金那种私人雇佣军，他发动兵变很快失败，也反映了这一点。他跟中共国不一样，中共国他。内部危机很严重，现在我要讲到中共国了，中共国现在最近抓了这个解放军抓了200个军官，李尚福突然失踪，据说已经被抓了，还有这些前前后后，近期这么多人落马，反映了这个他内斗非常激烈。围绕什么内斗？我估计就是武统台湾的问题，围绕这个内斗。因为中共高层当中，包括解放军当中，有一股这个亲美的势力。这股势力，它是由这个邓小平的势力，邓小平留下的势力，江泽民和胡锦涛的残余势力组成的。所谓的这是开明派。实际上他的开明也是有限的，他也是专制的，他主要跟习近平的主要区别就是在于他们是亲美派，习家军是亲俄反西方派，分歧是在这里，专制是大同小异，没有本质的区别，甚至那边他更加汉奸。他更加汉奸。当然，习近平这一派，他也是祸国殃民的。但是在某些方面，比如说人口、这个社会伦理、对于传统文化这方面，习近平还相对保守一点。那一边他就是邓小平、江泽民、胡锦涛那一边，包括温家宝。他更加这个买办化、洋奴化，他们没有谁更好，都是专制、祸国殃民的，他们的内斗都属狗咬狗，他们这个亲美、反对武统台湾，是为了他们自己的利益，因为他们跟这个美国。这大资本寡头，
美国的这个华尔街财团，也就是说合起来成深层政府，他们跟这一块有更加紧密的勾结，因此他这个反对武统并不是为了中国的民主，他是为了他自己的利益。那么现在内斗，现在习家军跟他们内斗激烈，也反映了出来，也反映出他现在武统台湾这个问题，这个争议啊，他非常紧迫。那么中共会不会武统？因为这个窗口期稍纵即逝，等到了俄乌停火，达成停火以后，他再武统，那么西方已经抽过身了，可以集中精力来制裁他，他这个时候就没那么容易了。因此现在内斗很激烈，他会不会武统就取决于这个哪一派获胜。啊，如果这个中共党内的亲美势力获胜，就不会武统；如果习家军获胜，就会提前武统。很有可能就是，很有可能，如果他获胜的话，很有可能今年冬或者明年春就会打。好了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节目再会。